学剧场。青鸟的故事。咦，爷爷，老虎大侠在做什么呀？那儿还有一只小鸟。那是信鸽，他在帮老虎大侠送信呢。送信？哇！传说中啊，还有一种更厉害的鸟，叫青鸟。青鸟，它替天上的神仙给人间送信，把幸福和希望带给人们。人们称赞它是幸福的使者。那青鸟住在哪儿呢？青鸟呀，就住在美丽的昆仑仙山哦。你们想不想去看看呀？想。哇，这里好美啊！是呀。团子，快看，这只鸟好漂亮啊！它怎么了？哎呀，怎么办？谢谢。它醒了。嘿嘿。谢谢你们。嘿嘿，不客气。你们是谁？你好，我是呱呱龙，他是团子，我们是来昆仑仙山找青鸟的。这里就是昆仑仙山，我就是青鸟。青鸟，西王母的信使，住在昆仑仙山。哇，你就是青鸟！太好了，我们见到青鸟了。你刚刚怎么晕倒了？我飞得太久，有些累了。啊，那你快休息一会儿吧。不行啊，人间正在遭受大旱，天上的神仙西王母让我给人们送信，把他们带到新的家园。现在就差最后一封信了，我得赶紧把它送出去。好善良的青鸟啊！我们和你一起去。太好了，我们快走吧。好累啊！你们看，前面就是弱水了，渡过它，我们就到人间了。太好了！我们快找条船过河吧。这里不能坐船。你们看，热水里连一根羽毛都浮不起来，船就更过不去了。这怎么办啊？别担心，我背你们飞过去。我们飞起来了！走喽！这里好惨啊！我们得赶快找到住在这儿的人。快看，那边有人！完了，我们的家园全完了。大家别担心，青鸟来了，他是来帮助大家的。青鸟，青鸟真的来了吗？青鸟是青鸟，这可是青鸟。青鸟来了，我们有救了。大家跟我走，我们按照地图上的路线，就能找到新的家园了。谢谢青鸟，是这样的，青鸟。谢谢青鸟。
我们出发吧。大家加油，前面就到了。哇，这地方太美了！我们终于有住的地方了。我们有水啦！爷爷说的对，青鸟是幸福的使者，给人们带来幸福和希望。国学小讲堂，小朋友，今天我们认识了美丽的青鸟。青鸟是我国著名的古籍《山海经》中的神鸟。相传啊，它住在美丽的昆仑仙山，是天上的神仙西王母的信使。每当人们需要帮助时，青鸟就会出现，把希望和幸福带给人间。所以，人们又称青鸟为幸福的使者。在今天的故事里，青鸟就把人们从旱灾中解救了出来，带领大家找到了新的家园。小朋友，